我给蚊子，俺俩已经进入昆明市了。俺俩去昆明的房车厂去看看，俺那个右后轮开车不是有异响吗？让人家去检查检查，看看是咋回事。俺俩从建水来抚仙湖，一路上都是2个车道。俺现在要去昆明市了，你看看咱这路多宽，多平坦，而且路还好。因为有的那个高速路啊，它不太平，咱这个车都几根几根的。像这种路很平，它都不打几根。我们已经到达昆明的这个房车维修点了，这边停了好多的房车。这个点是揽中售后的一个维修点，我们的车先就停在这个地方。今天师傅不在，而且也不早了，所以今天就不修了。明天具体检查一下，看一下是什么问题导致这辆车异响的。夜里在下雨，现在雨小了很多。慧同学把我们的早饭做好了，做了一个甜白酒，然后蒸的还有肉包子，这是在玉溪买的。我们俩把早饭吃了，然后就等他们给我们修车。慧同学已经换上了长袖，这边温差大一点，比玉溪那边感觉要凉快个几度呢。夜里睡觉反正很舒服，所以我睡的时间久了点儿。勤快的慧同学，有个他在房车里感觉好幸福啊。耶、可乐在这儿看风景呢，人家的日常坐姿。布丁在这边躺尸呢。好，我们吃早饭了，吃完等修车。现在师傅把车给吊起来了，正在帮忙检查那个异响是咋回事，看看是轮子的原因还是底盘钢板的问题。就这样。刚才蚊子给师傅听了一下我们录的那个异响的声音，然后师傅正在检查是哪里的原因。这边这个轮胎已经卸下来了，轮胎卸下来了，下面呢，在这儿呢。这边的轱辘已经装上了，就是把这个换了，把这个钢板给换了。车子降下来之后，给轮胎上面的螺丝加固，然后再把那个帽给填上就好了。我们的车修好了，把车里面没有晾干的衣服拿出来再吹一下。我的车停在这边，刚才我用抹布把它整体都擦了一下，好多泥点子。现在给车充电呢，水我已经加满了，把这个漏斗收起来就好了。啊，很开心耶，很开心。从我们家这个窗户上看到了我的同款车，这是一辆新车，36.88000。这个车我住时间久了，住的有感情了。感觉住在这儿很有家的感觉了，已经。今天修车，布丁、可乐他们俩受惊了，因为底下就是装卸那个轮胎啊，用机器来给它装卸，声音比较大。他俩在车上，我觉得都吓疯了。好在小孩见过世面，所以奖励一下他俩，给他俩开了个罐头。修车的这个地方有水有电，车上的电缺了，我给他补一补。走之前再把车上的水给加满。我们俩计划呢，先在附近溜达溜达。这附近呢会找到一个奥特莱斯。我的眼镜啊，这个眼镜其实该换了，去看一下有没有合适的自己喜欢的款式，然后再溜溜弯儿，看看有没有什么缺的东西，折扣的可以买的。因为在这附近嘛，如果车还有什么别的问题，
可以再开过来修一下，比较方便。如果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就可以放心的去下一站了。这儿又来了一辆车，可能是漏水，正测试漏水的情况呢。我们从建水出发之后，我就没喝过茶了，因为路上用水用电不方便的话，烧水啊、洗这些茶具啥的不太方便，到了这儿就可以了。好香啊！我的天哪，好幸福啊！下期视频见，拜拜啦！